的生命当然行，那么他也不再留情面。等凯特医生走出医疗室，灯光不停的闪烁，就隐约感觉到情况不对，回头看了半天也没有发现什么异常。刚放松警惕后，突然出现一只大手抓住了他的肩膀，转头一看，竟然是赫顿，反手一拳打在他的肚子里，外加一拳再一脚就将赫顿打倒在地。Bad knee! It's in your medical! I can't. Shut up, Owen! You don't want to help. You just want someone to blame. And it ain't me. 然后潇洒离去。本以为在凯特这里能耍耍威风，没想到挨了一顿毒打。长久的压迫令赫顿瞬间爆发，接着冲进了船长的办公室，询问他直升机在哪里，他现在就要返回大陆。没有直升机就赶紧给海军打电话，不然他就大闹钻井台。船长见状极力的安抚他的怒气，表示很能理解他看到朋友巴兹受伤的感受。但赫顿却大声呵斥马格船长，要不是他的威逼利诱，巴兹就不会在大雾天上去修什么通讯塔。明明派一个福尔摩上去就能解决的事情，听他这么说，船长也无可奈何，表示没有